跑法的。Okay, now wait for my cue. Ladies and gentlemen, this is Chef Boon and Chef Q. 我们掌声给我们的 Chef Q， 还有来自 KL Chef Boon。想拍照录影的，赶快赶快！这两位就是刚刚在这个国际荆楚烹饪大赛获得了特金奖以及冠军奖的这两位名厨。好，他会表演这个飞弹 ，The Flying Egg。Ready？ 让我们大开眼界，现场来目睹这一招飞弹。掌声鼓励鼓励呀！再来一次。大家是不是看了很想吃呢？